诗篇30篇，在笔个诗献圣殿也是宫殿的歌。上主啊，我要尊你做至悬，因为你有提拔我，无互我的对敌对我夸口。上主，我的上帝啊，我求叫你，你有医好我。上主啊，你对阴府甲我救出来，你互我活地，免入梦空空。上主圣的子民啊，恁着唱歌学乐伊，称赞伊的圣名。伊的寿气只有一时仔久，伊的恩典到一世人。虽然规暝有啼哭，天一个光就有欢喜。伫我顺利的时，我捌讲，我永远袂动摇。上主啊，你是阮，互我亲像山徛在在，你黄面毋看我，我就惊吓。上主啊，我求叫你，我对上主求怜悯讲，我死入梦有啥利益？土粉减会称赞你，减会保养你的信息。上主啊，求你听我，怜悯我。上主啊，求你帮赞我。你有将我的啼哭变做跳舞，将我的麻衫烫起来，用欢喜做带甲我下。安尼，我的心神就袂恬恬，会唱歌称赞你。上主，我的上帝啊，我要永远感谢你。